我们以后啊，早饭、午饭、晚饭，我们都在这儿吃，你们俩就过好你们俩的日子吧啊！妈，走。来，让。嗨，八成是被我给比的，跑后院吃饭去。 照你那意思啊，耍老大他们跑后院吃饭去了。绝对！哎，妈看见咱们这饭，就得私自杀出来。那杀出来呢，为了躲开咱们，只有搬到后院去。哎，一会儿我得去看看。宋江来喽！哎，来了没？妈，没想到吧？这店有我的投资呢。那你怎么不吆喝呀？ 我这脸怎么能拉得下来呢？这事儿，大姐是好点。也暴露了，大姐说咱不光吃饭，还当托儿。要是让工商局逮着了，是不是比上次还难脱身呢？妈，怎么乌鸦嘴啊？你说这孩子现在越来越厉害，敢说我们乌鸦嘴了？你吃吧你。嗯，好吃。嗯，这炸糕真是有水平。 你呀，还真别小看邵老大，弄不好人出去吃了呢。不可能！哎，就那俩嘴还去外面，过不过来他们？走了，走了。您怎么了？您吃了，您怎么着？我还没吃够呢，回去吃。嗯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欢迎光临啊！明天再来，慢点啊！哎，慢点。 来收拾啊！哎呦，今天这油饼怎么那么香啊？真好吃吗？你吃饱了吗？这我都撑着了。哎呦，真香啊！我说什么来着？出来吃早饭了吗？哼，还真给我叫起板来了。妈，你看怎么还出来吃来了呢？我还说给你送块炸糕去呢。对呀。哦，妈，你别在这闲着笑着了啊！看到没？大姐开了个早点铺。 我们以后啊，早饭、午饭、晚饭，我们都在这吃。你们俩就过好你们俩的日子吧啊！妈，走。来，让。走了，走了。我跟你说什么呀？你就甭想知道沙老大能干出什么事儿来。从小我就领教够了。这回让你分家啊，分，我分吧你啊。你可倒是说说。 傻春儿呢？我倒是去还是不去呀？按说不该去。那傻春儿干的不合法，早晚被查。可是他说干一天就给一天的钱，倒是可以考虑。傻春儿啊，也就看我会做点豆腐脑才叫我去的。我也不管他合法不合法，出了事儿也没我的事儿，最多就是少拿一天的钱。去吧，这个傻春儿啊，干事总是这样。 不弄出点惊天动地的事儿啊，他是不会罢休的。徐敏荣治不了他，他爸要是在呀，绝对不会让他这么胡折腾。不是都改革开放了吗？你呀，记住了啊，咱不是去当帮工，他傻春不是资本家，咱们是邻里，纯属帮忙。对，明白了，咱帮忙。哎，这回行。这就对了，搞清楚就行。 我马上做饭。做什么做呀？人家一天到晚吃香的喝辣的，你就花多少钱也比不了人家，好几天了。妈也不叫咱吃饭，理都不理咱，都怨你，分家，傻了吧这回？哎，你干嘛老怨我呀？那分家一定不是我一个人决定的，你不是也同意吗？ 你要是有事没事老拿这个事儿找茬的话，这饭我还不做了呢。哎，谁拿这事儿找茬了？哎，不是，你急什么嘛？啊，急什么呀你？哎，你听我说，听我说，听我说啊！这两天我都想好了，那一家人哪有跟一家人过不去的？再说了。
咱之前就是分开吃饭，又没真分家，那咱时不常的不还给妈弄点吃的过去吗？这回啊，咱把它吃回来，不就得了吗？那厚着脸皮去多丢人啊！那还不得整天给我脸子看？干嘛厚着脸皮啊？咱又没说咱不给钱。我都想好了，如果这一个月超不过25块，那咱就如数给钱，这不就又变回一家人了吗？如果超过25，那咱就说，那你姐弟之间算那么清楚干嘛呀？咱放下25就走人，傻老大一准没话啊。那咱就从今儿晚饭开始。走着。走。哎呀，不行不行啊，还是等你妹妹回来咱俩再去吧。那傻春是好对付，你那几个妹妹啊，没一个省油的灯。说的也是啊。那咱先回屋待会儿。嗯。马老师，我把那个钱给您装窗台上了啊。哦，咱爸爸就去拿。嗯。春儿啊，你看现在又增加了晚饭，是不是？马老师，我都给您加上了。哦，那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哟，在这儿呢。这大姐。哎，干嘛呢，邵老大？上菜呀，快啊。哦，哎呦，你说你们俩都这么长时间了，才头一次上我这儿来尝尝。来来，坐下，我给你们做啊。哎，好，那哎，咱们给他们做点吧。还没点菜呢。哎呀，我妈他们吃什么，他们就吃什么。哎，知道了。您吃好了吗？吃好了。哎，好好好。邵老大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这是先记账，到月底一块儿跟你结。哎，放心吧，给你记上啊。得啊，你俩先坐着啊。哎，马上就好。素娟啊，你们这都分家了，还来蹭饭吃啊？哎，我说你怎么说话呢？行行行行，马大婶那不是外人啊，说两句就说两句呗，是不是马大婶？你呀就不该分家啊。对，是我这不是知错就改了吗？你在这个院里你不能乱说话，哪家的孩子都不是省油的灯。那马大婶家那大儿子除了我们家傻老大之外就没人敢惹。那你呢？哎，那你看我在我们家的地位你不明白？哎呦，你在你们家有什么地位啊？那傻老大厉害吧，我在我们家就能治他。我说傻老大啊，那以后我们就每天早上和晚上来吃，到月底的时候呢一块儿给你结账。但是啊，你可不能太黑啊。25行吧。知我者傻春也，要不我说她是我大姐呢。哎，那你叫我一声大姐。甭说叫一声了，叫十声都成啊。听好了啊，哎，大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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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行行行，停住停住，您这是叫大姐吗？你这是在打机关枪呢。我搁这听吧。哎，我跟你俩说好啊，妈吃什么你们就得吃什么，不许挑剔啊。这话说的，那有饭吃谁还挑啊？哎，不过我也告诉你啊，千万不能告诉那三个。素晓他们不会知道的。明天呀，你们俩早点来，别耽误人家下班。行，回去吧。成，走，再见。谢谢啊。啊，谢谢大姐。见外了不是，咱都是一家人。我说什么来着？一家人就不能说两娘话啊！我走了，邵老大。哎，慢点啊！我走了，大姐。好，好，再见啊！哎，四姐，你看什么呢？看什么呢？哎，啊，这都第五天没做饭了。谁呀？还能有谁？嫂子呗。哎，你说，他们到哪儿吃饭去了？这是。大姐。没错，我跟你们说，咱们都被大姐给骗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我说这每天到她那店里去吃饭，她催着赶着的，说怕咱们占座影响生意。原来是给那刘谦增上时间呢。这今天好吗？索性给他们打回来了，不让去了。这么回事儿？哎，不对不对，那怕影响生意是真的，这打回来也是真的。那这么说，
给咱们打回来了，也把刘谦揍的他们那份一起捎回来了。没错。嗯，咱们呢到门口去等，给大姐来一个拦路抢劫。走走走走走走，快快快快快！你们两个明白我的意思了吗？明白了。说大姐得从这边走，然后把饭放在窗台上，接着再出现在我们面前。嘘，别说话，大姐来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听她脚步声啊。哪儿呢？一会儿就来，一会儿就来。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叫门。我们仨等你半天了。哦，哎，大姐自己拿，你给我吧。走喽，回家吃饭去喽。哎，今儿饭打真多哎。大姐，嗯，以后我们每天都会在这儿等你。啊。小主，大姐没你聪明啊。端到堂屋去。